好，来，接下来进入所谓玩家痛骂的官方敛财，好，开发方敛财阶段了哈。重装兵加了第4只哈。本来大多数的玩家认为，你这重装兵应该3只嘛，就陆海空各1只嘛。这第4只你这好。现在先跟各位讲一下哈，既然重装兵会加第4只，那么阵型有可能会加到6个。好，来，为什么呢？他们加这个其实你说算敛财吗？也算，但是这个是照顾大佬的需求哈。你这个游戏不是只有中低段，对，没错，那个中低段的玩家数量是最多的，但是他们还是要照顾那些超重客段的一个需求。他们现在陆海空一队那个出门攻击，一出门攻击或出门守遗机，结果他的基地没有重装兵防守，被人家带着重装兵攻击就损失惨重。所以为了照顾他们的需求的话，重装兵就有可能加到6只哈，就3攻3防，3只出去进攻或者是守遗机，3只就守基地，会变成这个样子。也就是说，这个重装兵的话会是陆海空再出到6只的话哈，就进攻陆海空各配1只，防守陆海空各配1只，这样子去防守啊。但阵型同样道理，因为阵型你不能，阵型你一个队伍只能用1种，所以这个最后可能会加到6种。现在第3种还没出，第3种明年应该就会出来了哈。这边有可能加到6种，要不然你防守的那3队没有阵型加成，你还是吃亏。尤其是这个专门强化，这个差很多哈。这个专门强化的部分的话，哈，现在已经知道，他们刚推出的时候，已经明明白白的讲着，这个5级是暂时的，上限会往上开。我们就当他们不要太贪心啦，哈，不要赚太多钱啦，开到10级就好。这一格10级是差太多了吧？你人家带着。人家这1、2、3、4、5哈，这个 T 字形的5格，每一格10级带着10级的能力来扁你没有阵型的，你就算有重装兵，你还是亏啊！这你自己看着办好了哈。来，我们回到重装兵那个实在是哈，接下来是他的技能哈，我们已经可以看得到，反正第一个都是切换用的嘛哈。再来是普通攻击的时候最前列的单位哈，就跟海军一样的攻击模式哈，就是扫横的哈。然后呢，这里写的是如果被暴击的话哈，那个受到伤害减15%哈。再来这一个平行切断的话是那个。普通攻击以后哈，随机再攻击2个敌人哈不过这个伤害比较低，只有15%哈。这个是在收割残血用的，所以这个如果要强一点，应该要设定哈，这2下会锁定血量最低的2个单位攻击哈，应该要这样好一点。你这攻击趴数这么低，本来就是在收拾残血的，结果你又没锁定哈，这个设计的有一点，就以我玩过战术游戏的角度来看，它这个设计的有一点不 OK 啊。来，接下来是那个重装兵自己的血量加80%。如果他摆防守的话哈，你同样的横排哦，如果你放在第一排的话，第一排所有单位哈，在防守的时候就一样有加哦。这80%的血量乍看是没多少，不过你看现在那个兵等成长曲线的那个血量，你就知道这个其实还是有点用的哈。雷顿哈，太修六，这个日文是太修六哈，那就是那个回合结束的时候哈，这个他自己会。简单讲，他自己会加护甲就对了，这个护甲是重甲嘛，哈。那它是1层，如果你的水枪妹有专武的话，每回合开始再加1层，所以它下回合一开始它就会有2层。如果没被攻击的话啦，哈。但是因为回合结束加1层，然后下一回合一开始，那个水枪妹的专武再加1层，它2层啊。但是如果被人家扫射打掉，那还是没有哦。这个不好说，要看是战场的那个实际的运作状况。不过重甲可以挡英雄技能是比较有用的哈。
要不然那个现在英雄技能有很多打起来蛮痛的哈。你这能减轻伤害总是好事嘛哈。最后一个就是重装兵的主要特性哈。每一个重装兵到最后一个，它都是一个主要特性哈。平行切断的时候，攻击单位加1个，也就是说，你这里本来是打2个单位，变成打3个，哦，还没完。被平行切断攻击的那3个单位，通通都会给你贴一层磁铁，好，也就是说，这一只带着磁铁妹的一部分的功能哈。但也因为如此，这一只就特别吃攻击速度，你的攻速要非常的高，哦，这个很麻烦哈，等一下再讲。这一个不是只有讲重装兵，会连那个暴风小红改的东西顺便讲哈。当然，暴风小红有改的话，是因为刚好看到主太的影片有说他有那个小红里面的那个状态有改哈，我给他打开看一下，还真的有改哈。所以。毕竟很多英雄我们不会再回去看它说明，有时候有人提出来还是有用处的，我们可以节省很多时间哈。所以主太他那一个影片有讲到的话，刚刚好哈，我算是省时间了，要不然小红之前的那一些东西的话，我不可能再回头翻来看哈。来，那这是一层哈，他写赋予一个，对不起，这个用词不太正确，我们应该要用陈述哈。陈述的日文是这样，所以他这个应该要写一这样啊，拜托一下。他就是你这个写的前后，你这个写的前后的单位不一样。有时候我讲的实话，日文的玩家他有时候有时候有些玩家可能会看得莫名其妙哦，但老手是不至于。如果是那个对于这些特殊效果比较不了解的玩家的话，可能你看你这个用词的前后不一样，一个跟2层，靠腰，这单位有一样吗？好，来防卫的时候，这个磁铁是2层啊，也就表示说磁铁的层数在这里的话，它好像是没有上限的，是这样哈，看起来好像没上限的。要不然的话，你正常来讲，只有陆军那一只死铁妹，他已经跟你讲了，他的打下去可以贴到5层啊。那么这边的话，可能还要再带到泰坦装备的支援哈。泰坦装备的支援有磁铁增加，你的技能发动的话，如果是你这一只带磁铁的话哈，那你如果磁铁打上去，它会再多喷2颗出去，以及磁铁的效果那个威力加30%哈，因为它各有3格哈，所以我们泰坦装备的部分的话，我们已经收到情报，反正它就是要变革，然后开放其他的那个特效的取得方式哈，所以你这一些泰坦装备什么的系统搭配，你不能跳过去哈。你没有一起讨论，到时候人家有你没有，你就死定了哈。来，还有磁铁哈。如果英雄持有的话，但是他写的是英雄持有啊，我有时候非常好奇哈，你写英雄持有，但是我现在是重装兵持有哦啊，然后我装上去，我所有英雄装备还是有装这个东西，请问一下，这个磁铁会不会再多贴2颗？再第2个问题哈。你写现英雄，但问题是我那个重装兵啊，请问一下我的那个请问一下我的磁铁哈，效果会不会加30%？这个要测试才知道哈，因为它这里虽然写的是英雄，可是有时候他们写的不是很精确哈。如果重装兵不受这些征服的话，那就没办法，那重装兵的强度最多就那个样子啊。如果会征服的话，那这只重装兵都很可怕了哈。好，我们回来看一下哈。它到了这里，平行切断攻击的目标是3个。如果你是防守，你这一支拿来防守的话，那3格都会有2层磁铁，贴上去就2层磁铁，2层就30%嘛。其实那个爆炸也没多，讲的难听一点，那个爆炸其实也没多少威力啊。30%你是指望它能干啥，对吧？所以哈，我们现在这边就要连带小红更改的一起讲哈。
讲真，如果没有看到主太讲的话，真的很难直觉发现说他有改了哈，请看一下。好来，哇，好多种啊！以前好像才3种还4种，现在1、2、3、4、5、6、7、8种。你这个还真是行啊哈！一条一条解释。第一个衰弱，衰弱是贴齿轮，攻击力 down 就是减攻，再来燃烧，我们都知道哈，你那个有专属带燃烧啊，还是专属带燃烧，例如明日香还是空军那2只 buff， 或者是那个马克的雷射轰下去自己带燃烧那种。混乱是什么？混乱是这一个，混乱是类似这个东西哈，它是救英雄的。我的贝卡呢？好，在这里哈，混乱是指这个。好，请看，陆军跟那个海军对陆军战斗的时候，攻击的话呢，一定几率让陆军混乱哈。混乱就是有可能会打自己哈，打自己人哈，所以混乱是指这个。但是混乱目前看起来好像就只有这家伙，以后会不会出？以后海军会不会出混乱？再出混乱我们知道，但是他已经把它写进去了，所以可能会出来啊。有没有出都无所谓，反正他现在那个负面的效果就直接给你写进去啊。不管推不推出，那都无所谓了。气绝是 BW3 的哈，你这个。因为一个部队哦，你只能上1个重装兵。你上的 D4， 你有磁气波动，你就没有气绝；你上的 BW3， 你有气绝，你就没有磁气波动，没有办法，这不能这个不能共存哈。沉默是指那个封锁啊，封锁的话，现在海军的英雄是那个水枪妹跟刷子妹啊。我们来看一下，所谓的沉默是指那个，我看一下啊，我刷子妹怎么又不见了？奇怪。跑哪去了呢？应该派出去了吧？我看一下，对，在上面哈。这个是海军第二排攻击后封锁对方哈。那专武的话，可以一次把对方3只全部锁住，也就是说他的那个放不出来，他的那个什么东西，他的那个英雄技能都放不出来，因为全部被锁住了。这个是直接锁对方英雄，不是锁格子，所以哈，对方被你锁英雄，他不管是已经轮到第几手出手，他都发不了英雄的那个主动技能哈。再来是水枪妹，可是这一支的缺点很明显，如果你的第2排被人家打掉，这一支英雄就没有用了哈，它的那个封锁效果无法发动，所以大家都用水枪妹，水枪妹就是上级版本哈。水枪妹也是沉默，他是不管你那么多的，反正战斗没有结束，每回的一开始就是锁你2格哈，从最前方2排开始看啊。如果你第1排已经被打掉，那他就直接锁你后2排。如果你第2排被打掉，他就直接锁你第1排跟第3排，他是这么算的，也就是他的前方2列是这个意思啦哈。那随机锁2个单位，如果你是用专7是可以锁3个单位。只要被沉默的话哈，轮到小红攻击的时候呢，它就会加算哈。不过小红最多只会加算3种，所以注意一下哈。它这里已经写你最多就只会加算3种，一种20%，一种的话技能趴数加20%，对方身上中3种，那就加60%，所以它基本上来讲最多的极限。以我现在手上的东西，它最多极限就是176.5啦哈，基本上啦哈。当然这一边的话哈，我们因为这里面有一些东西不能共存，所以你没有办法哈。刚刚讲的气绝跟磁极波动不能共存，因为它是不一样的重装兵的一个效果。然后英雄效果是那个沉默，就是那2只英雄。再来攻击力下降是雷拉哈。通常攻击不能的话，现在只有2种系统是这个样子。第一个是
擎天柱第2回合陆军开始开炮打下去，直接固定哈，那个固定你就不能普攻，但是英雄技能还是发得出来。第2种就是第1回合超电磁晶片啊，那个金色兵种装备的那个超电磁芯片的话，可以在第1个回合只限第1回合有效哈，让2格不能普攻。只要还没有轮到他那个被电住不能普攻的单位行动，阿你就先出手打过去，那就会加了，小红的伤害就会立刻上升。然后小红的话自己专武的话附带，好，请看，他专武的话会自己附带那个2颗齿轮啊，落体状态，那个落体状态就是这里的衰弱啊，所以合共你这个要看你怎么用啊哈。通常来讲哈，理论上我们用标准阵容的话，再加上用 BW3 的话，实际上再连着那个金色的兵种装备晶片，实际上你可以有4种的一个最大极限，可以有5种啊哈，就是衰弱、攻击力下降、雷拉，然后那个气绝是 BW3 重装兵，通常攻击不能是超电子晶片，然后沉默是你的那个 buff 的英雄，不管你是用水枪妹啊。水枪妹就国际服的海狼哦，那个我看那群他们在讲海狼，我一时没有意识到那个是我们这里的水枪妹哈，或者是刷子妹啊，大致上是这一些。所以你那一个什么，你海军的系统的话哈，这一个小红能够适用的部分，它就已经有1、2、3、4、5种，可是不能普攻，那个只有第1回合有用啊。那沉默的话，现在基本上都是用水枪妹，水枪妹每一回合自动贴上去，超好用的哈。不过不用拼攻速，对方的重装兵攻速再高都躲不掉，因为这个是先来的哈，就跟那个大财阀轰炸一样。你什么都还没有先计算，他那个轰炸机直接飞过去哈，这是一样的意思。不管你3721，直接先来哈。所以那个气绝偶数回合，气绝是BW3 偶数回合发动哈，所以这个要看是什么状况哈，这个不好说哈。有时候气绝扫下去要是没有打晕的话，那就没有办法了。你那个，但是呢，我们基本上用小红来扫敌人的话，很容易打到是那种有两种负面状态的，比较容易是这样。所以小红它现在没有被这只新英雄淘汰是有原因的哈。也就是说，这一只英雄实际上，这一只联名款上次环太平洋，这一只英雄其实还受到加强哦。以前哪有那么多异常状态啊？印象中很像才4种吧？你现在一下加到8种，你这个，而且为了搭配战术，他竟然在那一只新的第4重装兵里面给你加磁气波动。那只新的重装兵第4，它其实也是海军来用战术效果最好啊。这个各位只要想一下，想看它的内容，再加上它的专用晶片，大概想一下，你就已经可以得出结论，这还不用测试就已经知道了哈。请看一下，好来，有没有看到？你那只重装兵1回合自己加1层重甲然后得到的时候再加2层，所以3。如果你有水枪妹的话专弩再加1层4。也就是说，你的重装兵在下一回合一开始的时候，你就已经有4层重甲了啊！所以这就可以确保你的重装兵的重甲不会一下子被人家全部扫掉哈。那么这个战术是搭配新英雄用的，这个感觉很好玩啊！所以，不过这一只新英雄目前看起来还不是很强势，因为它是还没有搭配战术的英雄，所以你现在暂时还看不出他多强哈。我们后面还要等啊，他不可能只有这样子而已哈。请各位注意一下我们的英雄卡图不是像国际服是一个穿的那个中国风斗笠的那个女剑客不是啊，我们是长这个样子哈，水手里剑。水遁之术哈，我们是长这个样子。那轻甲的部分的话，它是可以抗普通攻击的伤害哈。也就是说，你用技能攻击，轻甲不会
层数不会减少，所以你没办法哈。那它的扩散伤害的话，就是有一种，不是算层数，你那个轻甲就算有10层，它也算一种而已。注意一下哈，有些人以为轻甲2层就算2种，错哦。请看到它现在那个伤害减轻的护盾类就4种：铁壁、耐性、重甲、轻甲。铁壁大家知道，现在的铁壁角是蕾拉，所以蕾拉不能动。再来是重甲，重甲可以用那个水枪妹的专武下去代替，但是如果被人家一顿扫射，对不起，没了啊。所以你实际上这个层数，这个扩散层数能够成立的只有重装兵。重装兵就算刚才已经解释过，重装兵的话，第4重装兵。它最多回合一开始最多可以直接加4层重甲，累积有没有上限我们不知道，它可能是这一回合一攻击以后，所有甲的层数就直接不见，然后回合结束再来重新加上去，应该是这样算的哈。所以这一种状况之下的话，你的那一只重装兵，它才会有全部3种的那个减轻护盾哈。轻甲因为被攻击一下就减1层，你重装兵的攻速又大过对方普通兵，所以他拿你没办法啊。你的轻甲一开始又不是1层，如果1层被人家海军或空军扫一下就直接不见了啊。但问题是不是这样子啊？他一开始给你2层所以你不管受到陆海空攻击，他就直接扫1层而已哈。那么在这个状况之下的话，如果由那一支第4重装兵发出这一个扩散的话，它至少啦哈，在战术配合上，它至少前2个回合它是可以发得出3层，最多3个种类。耐性是无敌护盾，就是那一个本的哈，本的那一个本就是我们这里的工兵科哈，我看一下，跑哪去了？就它。它这一层无敌防护罩的话，实际上就是耐性哈。我们切成新的，它这个其实我记得上次好像有看过，对，你看哈，耐性有没有？你切成新的，他就跟你讲，你现在这一层防护罩就是你这个打下去，别人攻过来0伤的防护罩就叫耐性哈。所以海军没有耐性的英雄，很抱歉，那个现在有耐性的英雄没有几个，专7的镰刀妹有，然后再来就这家伙，其他英雄还有没有我忘了哈。现在目前我知道就这2种啊，这个叫耐性防护罩哈，完全那个伤害一次伤害完全防护啦哈。因为这一支最高可以有7层耐性，也就是说对敌方要攻击到第8下你才会扣血哦，是这样但是现在多发攻击的英雄太多，所以这一支才被淘汰了哈，而且它只限进攻有效。那个当然它就是新说明里面定义的一个耐性哈。那我们回到刚刚那边来看一下啊，现在这样子就可以知道那个新英雄，他只能配第4重装兵，没办法，这特性的问题啊，这已经可以直接看出来，你不需要进行战术对战的测试，因为这是你的游戏基本观念。如果这样还看不出来的话，那没办法，这个游戏你恐怕没有办法玩了，我只能这么讲哈。最基本的东西，这是最基本的战术观念组合，这样都看不出来的话哈，只能建议去玩别的游戏了哈，否则这个游戏再玩下去你会吐血哈。那我们现在可以看得到的东西就已经是这个样子，现在能看到这一只英雄今天更新以后会更改它的攻击 AI 判定，所以那要等改了以后再来进行战术对战测试哈。现在知道的是，比方说我们来看布阵哈，从布阵给各位看比较快哈。比方说，那只新英雄如果攻击到第2格的话哈，它不是只有那个喷剑后面，是连前面都有，它打的是一直线，打到第3格就前面2格，啪啪，按照喷剑伤害计算，被打中的那一格按攻击伤害计算，技能的趴数，然后其他2格喷剑伤害按照喷剑的趴数来算当然那个喷剑的趴数是要看那个你刚才那一些刚刚讲的那一些减伤防护罩的一个的种类来看的哈。所以你看来看去还是那个
看来看去，达那只英雄只能用第4重装兵，不然我看是已经没有其他配法了哈。你配 BW3 比较不适合啦，讲实话，不是不可以，但是强度会比配D4少很多。一样的道理，你打到第3个就往前喷，打到中间就往前后，然后打到第1个就往后2个，所以他不会说我打到第3个后面没单位不能喷箭，他不会这么设计哈。所以他这种喷箭伤害其实设计的算是很聪明的，但是他们今天还会再改一下那个攻击的 AI 判定啊，好，所以会改成什么样，我们还要再看啊，哈。当然也有谣传说他这个英雄今天更新后还会再加强一下哈。至于加强哪方面，我们现在都不晓得哈。由于本来这个影片是只是要介绍这一支重装兵跟它的晶片而已，但问题就出在这一支重装兵它的搭配战术很明显就是那只新英雄，所以只能一起打包奖，这是不得已的哈。那泰坦装备那边实在是看不出有什么支援了，他要求是英雄的技能，你这个重装兵的技能好像没涵盖在内啊。是否实际情形是会如说明那样要测试，但是我没有那个技能，无法测试，所以就算有的话，你这个重装兵现在也没出来啊。这个重装兵你用免费的最快要2个月它才出得来哈，最快哦，请注意要最快哦。这个你完全不动这里的东西的话，那很抱歉，你就是要最快要2个月它才会出来哈。这个进度是400、800，然后1000多，我忘记了啊，它400、800在1000多，最后好像还有2000多的样子。你那个，而且前面你按研究的时候，它很容易暴击跳很快啊，然后进入到第二层开始，第二个部件开始，你就会发现它不太会暴击，而且跳得超慢哈。他是故意的，所以你不要觉得第1层按起来很快你就买这里哈，对不起，这是陷阱，请注意一下哈。那好，这个影片先到这里哈，毕竟还有很多东西不是很透明哈，应该说一堆东西根本都完全不透明啊。讲说有一部分东西不透明，那个是社会人士的讲法，也就是讲的比较含蓄啊哈，不会说当面直接把人家骂得狗血淋头哦。可是问题是，你这一堆东西不透明的话，我们最多能讲的也就这个样子了哈。那好，这一个搭配套餐，请好好的品尝一下。当然也是希望各位可以进行一下战术对战测试，看看是怎么一回事哈。那还没有讲到专属那些，是因为没有办法，你这支英雄他们还没有更正，所以现在去讲专属的效果的话，可能就不太 OK。我们拆另外一个影片来讲了，好不好 ？OK， 这个影片就先这样子喽，谁要娜娜拜拜。当然这个有下一集的啦哈，下一集就是他们更新后来讲这个英雄哈。